乡亲是大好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欢迎收看《华视台语新闻杂志》。若是无辜者遭受到冤屈，甚至被判死刑，是要安怎来洗清冤枉呢？2000年发生伫台南归仁的相尸案，死刑犯谢志宏，被抓去关19年了后，专案裁定开启再审，停止执行。谢志宏嘛总算会当交出着家业，甲爸母至亲来团圆。回看这个案件，当时现场发现2个死者，警方抓到主嫌郭俊伟，郭俊伟甲谢志宏架真条，讲伊嘛是杀人的共犯，2个人拢被判死刑。但是这19年来，谢志宏一直在发冤枉，而且证据嘛无够齐全，敢若凭一个被告的口供，敢就会当甲人定死罪呢？日前，台南高分检相当罕见，主动来提出着再审的申请。因发现案发的第一时间，警方稳从谢志宏所写的行踪交代稿，随着这个新事情陆续互提出来，嘛让这个案件出现转机。又不是我做的，然後硬逼我去承認。检方依法要录音，那警方录音带搞丢，这样的死刑判决我们可以接受吗？郭俊伟的说法、谢仲的说法，通通都出现了漏洞，很清楚的就是一个冤案。谢总加油！加油！加油！被关押6834个日子，2019年3月14日这天，谢志宏总算行出法院，案件重启再审，谢志宏当庭释放。高老母的手砍掉了，这刻已经等足足19天。自由真好，对啦，才刚开始感受到自由，对不对？然后人家打来到帮忙，怕了。爬过火路，等来厝团圆，食一喙猪脚面线，谢志宏激动干着目屎，因为伊正经是派着杀害2条人命的罪名，大家人所记的死刑犯，唔知影何时会无明仔。发冤枉的这条坎坷路行19天，总算对台南看守所的家路内面行出来，案件有机会变换。没有在里面混过的，没有办法去知道那个滋味，因为就3重的压力，家人、官司还有自己，真的没有很强的意志力，真的撑不下去。尤其家里的状况，就爸爸走了，没有办法亲自去看爸爸，那最痛的时候。昔日归仁相尸命案，入狱进前，谢志宏是21岁总破师，即摆已经是40岁的青年，重新踏上熟悉又生稳的世界。上悲痛的是老爸已经伫多年前病倒离开世间。重新讲到案发的经过，谢志宏忍不住伫镜头前情绪激动。是，没关系，我们先平复一下。原本我以为我可以笑，可是还没办法。其实如果没有家人跟律师的话，我会觉得比较轻松，因为我就可以放弃了。因为我本来的想法就是什么，就是直接去下面阎王前面不是有阴阳镜吗？可以把人的一生三乐照得很干净。我那时候就是想这么做。悲伤的目屎掺着复杂的心境，因为同款的案情、同款的故事，解说无数遍，总算被听到。又不是我做的，然后用尽各种方法，然后硬逼我去承认。你要一直去解释这个事情，可是都没有人要听，很累啊。其实快19年，说长也不长，说短也不短，但是在修行路上19年。就好像只是走19公里而已。你安尼较会当安尼直过啦，讲，我哥想伊无做，我哥硬要甲等伊倒来啊。案发当天，死者陈姓少女就是在贵人乡这家超商的前面等男朋友，没想到郭姓跟谢姓2名嫌犯在这个时候上前搭讪。时间9月2000年6月23，这天破获的台南庄脚发生相尸命案，18岁女学生甲68岁老农夫死伫残花，全身拢刀伤。谢志宏嘛被指控涉案，人生变调。
警方调查了后，根据线索，抓伫嫌犯郭俊伟、东港郭俊伟甲谢志宏两个人深夜外出，熟识单身女学生，约对方骑车夜游，伊甲女学生伫路中发生口角，竟然先性侵后杀害。看到老农夫张清木嘛被灭口。谢志宏，你在讲话？要不要谢志宏的要过我骑车往一条路？车子就到这边嘛，然后到的时候，郭俊伟就叫我骑。上面有没有离子800？然后我就骑过去。郭俊伟讲是谢志宏夺走2条人命的关键嫌犯，但是谢志宏讲家己无动手，两个人的讲述无同，到底是谁咧讲白惨？规个案件提上11档，经过7次的警审，2011年两个人拢被判死刑确定，但是规个案件又有真大的争议。这里是台南归仁区，也就是谢志宏被指控涉入双尸命案的案发地点。谢志宏2000年6月28日被收押进台南看守所，1二审共9次被判死刑。律师跟谢志宏多年来一再喊冤，到了2019年，终于出现一丝曙光。因为经过监察院跟台南高分检重启调查认定，这起案件科学证据不够充足，仍有诸多疑点，也因此开启再审之门。包括向导并无做指纹检验，谢志宏的衣物、机车无会驾反应，马基树被警方刑求，2次承认参与杀人、性侵，但是后来种种的证据拢显示伊是错误自闭，认罪过程嘛无录影、录音档，种种的疑点使人怀疑。他相信郭俊伟的话，那可能还牵涉到一个测谎的问题。其实这种他是突兀无法鉴判的。郭俊伟的部分是通过了测谎，台湾实务界是很相信测谎的。那其实可是如果我们对国外的制度稍微了解一点的话，就是可以知道说，德国跟美国基本上是不接受的啦，它跟很多的科学都没有什么连结，本身就有争议性的。那更何况本件的测谎在程序上有瑕疵，像郭俊伟的反社会性人格并没有被评估到，反社会性人格的这个测谎准确度就只有74%，听起来好像还不低啦。可是反过来讲，就是说每4个就会做错1个嘛。他12点半被逮捕，那清晨6点做自白，那这5个小时发生什么事情，没有人知道。结果离开警局这边，他到检察官到法院又没自白，又说我是冤枉的。回到警局1个礼拜后回到警又说他有做，为什么在警方才会说出这个版本的故事？那你就听录音带是很基本的事情啊。那警方录音带搞丢，这样的死刑判决我们可以接受吗？法官不断发挥，就是对于谢志宏这个部分的犯罪的动机、犯罪的事实、直接的证据，全凭郭俊伟的供词。无任何看证据会当直接指出谢志宏就是杀人凶手。敢若凭测谎甲郭俊伟的口径，感情才会当将一个人定罪。2018年台南高分检发现3项新证据，其中以谢志宏被逮捕了后，第一时间伫警局写行踪交代稿，煞遭受警方稳重，这是主要关键。行踪交代稿就是可以证明说谢志宏一开始是否认犯罪的，变成那你是不是应该要在笔录中或者是在录音椅里面去交代说他为什么会从否认变成承认，而是就直接把这份否认的给盖掉了，那这个地方就很起人疑窦。透过侦查院嘛，那找到了这个蓝锦荣股长的这个报告，那他就还原了现场，就是这个女孩子中刀的先后顺序跟郭俊伟讲的是不一样的。经过法医研究所的确认，就是这个刀子的血槽跟拔出力道大小并没有文献可以支撑这样的一个讲法，所以要2个人以上来刺杀的这个讲法也就被否决掉了。以前没有娃娃机店，以前我家就是在这一间。对20岁到40岁失去的青春已经留未回来。对谢志宏来讲，这场诉讼也未结束，通往自由的终点也还有一段真长的路。但是至少已经成功得到重新检视案件难得的机会。谢志宏案是台湾第一件由在地律师主动向冤案辩方协会请求救援的案件，嘛是2016年第4的 KTV 杀警案了后，司法诉讼第2件由检方主动提出再审申请的案件。2014年，《华视新闻》杂志领先报道，除了追查案件疑点，嘛呼吁司法体系重启调查，引发社会关注。除了谢志宏以外，冤案辩方协会发动抢救的个案。
也佮包括被控杀警的地色调、诬告涉入性侵案的陈良启，以及被控野刀抢银楼的苏炳坤等人，最后拢成功迎来无罪判决，重获新生。三十几年我开始来访，冤枉安尼我嘛想我嘛是足，我的青春甲我的事业拢完全无去。机会、运气，不然的话命早没了。所以当下的我是人生已经绝望到底，所以我已经5年前重生到这5年，我都很珍惜啊。或许是我运气好，很多社会的关注，然后引起司法界的注意，来看待这件案子，后来才获得再审的机会。想要靠再审申冤，犯案到底偌难？天开司法院统计资料，以2017年做例，地方法院刑事申请再审案件总共受理562件，其中有493件被驳回，只有22件开始再审。但是在高等法院1312件的刑事申请案件中，1186件被驳回，高达90%以上，只有11件会当进入再审程序，比例无到1%，会当讲是非常少。原甲辩方协会等团体呼吁，应该透过再审程序保障，互有可能是冤案的案件重新被检视，法院嘛才会当有查处改正的机会。我们希望可以建立在再审准驳前的开庭程序。那现在法无明文依据，法院他可能觉得该开他就开，那应该建立制度。再来就是证据调查。其实想想看，每个冤案平反者，他可能大多数他是人在监狱里面，他如何找到那个新事证？所以申请调查证据让法官来做，法官也应该有义务来做。另外，原甲辩方协会嘛指出，要弥补冤案伤害，需要扩大刑事补偿法范围，而且希望政府尽速通过立法。刑事补偿，它其实是要帮助这个无辜者，让他能够回归社会。所以这里面不是只有金钱，可能还有不到名誉的维护。他没有虽然被关，但是他也应该要补偿这些精神上的慰抚金啊等等。我想这些都是我们可以去做的。所以他们有提出了刑事补偿法的修正案。透过多位辩方者的含冤历程甲心声，看到司法体系紧急等待改革之处，这条辩冤路上，真侪无辜者也伫天堂内苦苦等待。只有落实司改，完善再审制度，指导的正义，无定总有一天会来。加计划案件进入再审程序，当日总破西有罪无罪，但法院将对新事件做出最后的判定。